机械式行李秤的操作使用方式。收到商品之后呢，先把背后的那个铁钩先拆下，然后上侧提把先拉出，然后红色的为那个基准点的标示，然后黑色的部分会随着公斤数不同而做移动这样子，然后可以挂上物品测量后，红色会再跑回原本归零的位置，然后黑色就是会停在商品的重量位置这样子。那确认重量之后呢，就是记得再把黑色指标的部分归零，以免下一次测量会有误差。